说了，我不喜欢边上有人。谁跟着你了？你伯呀，胖爷我喝。哎，干嘛？别动，别眨眼。在云顶天宫的时候，我们见过类似的，像是古代部族的一种神明崇拜。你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吗？这不重要。老头，那边有什么发现吗？有，这金属上是古印沙罗文字。 和当地的语言有区别，我们只能翻译大概的，但是上面有夜晚的记录，你们过来看看。好。我给你们翻译一下，在每个卢库热开始，沉睡的夜晚就会逐渐苏醒，四处森林消亡，寸草不生。 夜晚会睁开1000双眼睛，俯瞰众生。凡是被试着看到的生灵，都会被升级给夜王。有此地入者，皆无可返回。特立慈悲，境界，我辈后人。夜王马上就要降世了，所以你的意思？ 这块碑是一个警戒碑，那上面还有一个字很难翻译，大概的意思应该是“万籁俱寂”，届时万籁俱寂，夜晚降世，人间化成地狱。万籁俱寂。刚才盘旋的鹰，现在也都飞走了。看来有情况吧。 动物对自然的感知比人类要敏锐很多，动物的反常行为背后一定有原因。夜晚马上就要降世了，胖子，你在什么地方？赶紧回来，注意警戒。胖子，你在什么地方？回复，胖子。We got something. Everybody, let's run! 胖子，夜王来了，跑！这怎么上人我是个人？他俩的身体，我至少还没结过婚。 还是要吃鸡了。妈呀！ Yewan is coming! Shield formation, get ready to retreat! Turn up! Watch out! 下暴雨，撒文干！
父亲，现在怎么办？现在怎么办？那边有个山洞，往那边跑！ Everybody, run into the cave! Quickly! Hans, move! We have to go, come on! Get inside! This needs a voice! 你们张家的烟弹呢？金球看不清就会变慢。咱们张家老妖怪给的启发还挺好使的，赶紧进山洞。等等，我哥呢？我知道来的时候的路，我去找他和胖子，你赶紧进洞。Let's go! Quickly! Move, move, move! Get shot! Run! Let's go! Let's go quickly, huh? This way! Hurry up! Come on! Come on! So take him back home. Yes, sir. 别碰他，这球有报复性。胖子，胖子，胖子，胖子！ Boss, we need to blow down the entrance. We cannot hold it any longer. No, Jose is still outside. We need to go rescue him. Why don't you move? I gave you an order. You overestimate. You want us all to die just for him? We won't get Yewang without him. You overestimate his value. I'm not going to send any more of my men to a meaningless sacrifice. 我跟你去。你身手好，留在这里守住龙口。走，跟着我走。让你们忙！我发现金球不是夜王的器官，它是一种虫子。虫子？怎么可能？这里天气很冷，如果是虫子，早就冻死了。那这到底是夜王的器官，还是夜王本体就是虫子呀？野怪散了，快走！走，快走，快走，快！
Terminator. Take cover. 等一下！还有人没进来，等一下！那下真了，我们都会死！绕！ What the hell? They blocked the entrance! They are dead! Dead! They are dead! What? What? You think it was their own call, huh? You know that could have been you! Here, pull the goddamn trigger! Let us all die! Do your thing! Get him out of here! Quick!又死了这么多人，之前不是这样的，之前都能救下来。我以前跟你说什么来着？越是这个时候越得冷静。我们可是见过大世面的。你忘了，我们是见过青铜门的。之前有小哥在，关键的时候，他都能出来救我们。我只要负责出主意就好。没想到小哥在和不在，有这么大的差别。事实是我们现在还活着。而且我们还救了不少人。不，胖子，你不明白，我的运气没了。小哥不在，我解决不了。跟他根本不在一个层次，凭什么重新能走他的路？没资格。至少现在我们知道，金球只是一种虫子，可以用烟来对付它。能对付得了金球虫，我们还对付得了夜王吗？你想想，我们打过多少厉害的大怪啊！只要我们能找到夜王，当然了，如果找不着夜王，那就算他走运了。夜王是在青铜门附近活动的，在之前的记录里，夜王和青铜门是一起出现的。在与夜王相关的资料里，经常有金球的出现。我们这次遇到他们，说明我们和夜王已经离得很近了。你在这分析来分析去有个屁用啊！还慢条斯理的，
你有本事你出去打去啊！指着他呢，跟你比，他也就算个孩子。在这分析出什么来了？解决得了吗？这么多人命呢！刚到叶王的领地，我就全军覆没。我们还是低估了叶王的危险性。看来我们要重新计划一下杀叶王这件事。真稳呐，老人家。什么计划？我们都不知道叶王长什么样，我们计什么划？芊芊，你去不去？已经到了这个时候了，我现在都听你的。吴邪，你该不会是想放弃了吧？帕子，我放弃不了。我们现在只能往里走。如果里面是出路，那就是出路；如果里面是叶王，那咱俩的医术就用上了。之前你说小哥搞定了叶王，而且把他关在了一扇巨大的门里，他到底是怎么做到的？就连一点记录都没有吗？只有族长见过叶王，也只有族长知道该怎么对付叶王。卷轴上记录了那么多的信息，怎么一到关键时刻，小哥就忘了？小哥那个时候可能在天寿，能记住哪些东西，记不住哪些东西，不是他能决定的。我懂啊，这不着急吗？我就希望小哥从青铜门出来，别把咱俩忘了。刚才老冯发现了隐沙洛人留下的经书，里边记载了，每个鹿窟日开始的时候，夜王就会降临；每若干年，夜王就会出现一次。就没有一个办法可以彻底解决夜王的问题吗？你的这些问题也一直困扰着我们。自从得知族长让你替他完成任务之初，我就一直想搞清楚这些问题，但是一无所获。所以，就算这一次，夜王超出了我们的想象，我们也别无选择，只能亲眼看到之后，才能知道究竟是怎么回事。这些德纳西人都伤亡惨重，武器也损失了很多，不知道能不能继续前进了。Boss, there is no medicinal value on this creature. What? Are you sure? This creature is not the same one we found 80 years ago. It's just an insect. Wish I was right. It really just is a giant insect. Give me that. This is impossible. We couldn't go back. You said it was not the one. You saw the test results. Molecular structure doesn't lie. Oh, there must be a mistake. Check it. Test it again. It's confirmed. I said test it again. Come, check it again. Take it. Boss, sorry, but I have to check it again.
我们手上只有一根天杖，还不知道怎么用。反正现在担忧也没用，因为真正的恐惧还没有降临。我们在德家已经浪费太多时间，时间紧迫。如果在陆库日结束之前还找不到那扇门，夜王就要复活，到时候就真的来不及了。你说的没错，虽然前面有很多的危险，但是当年小哥情况不比我们好多少，他一个人就解决了夜王的问题，那就说明肯定有方法解决夜王。我们这么多人，总能找到一条出路。谢谢你啊，刚才救了我们。不用谢了，这是应该的。何况没有你，我们也活不下来。 So it's true. This is not what we're looking for. Yeah, I don't care. I just want to go home. 我们也没有想到情况会这么惨烈的，死了那么多人，我的人心态已经出现问题了。这些给你的队员们，谢谢。如果说金秋不是夜王，那我们前面将会面临更大的危险。吴先生，我跟你讲，我是个科学精灵，我的工作就是确保项目成功，这样才有利益。但是刚才我的人检测了那个金球的尸体，发现它根本没有药用价值。那你的意思是，它和很多年前箱子里面那个东西不是同一种东西，是吗？也许不是同一种东西，但是更大的可能性是，金球本身没有任何药用价值，只是当年那只金球吃了某种有药用价值的东西，所以它的身体里有我们研究过的生物细胞。其实我们检测到的就是它吃下去的东西。所以你现在告诉我，你们要找的东西不是金球，而是金球吃下去的东西。可是我们现在在这里，连这些金球的攻击我们都很难躲避开，我们现在还要再找他们吃下去的东西。现在已经不是研究核潜的问题，而是生死的问题。而且这个局面现在已经不是我能控制的。吴先生，我建议你考虑放弃。如果你现在放弃的话，我可以试试说服他们终止行动。我不会放弃。田震，田震。不管你们怎么决定，我都会一直走下去的。刚才我们到这儿找出路，就发现这儿有风，然后就看到了一堆这个，看见了吗？这儿有风。
是隐沙洛人的遗体。这些人的骨骼上没有明显致死的伤口，看上去他们好像都是在这里被困而死的。这些人怎么会死在这儿呢？是不是雪崩的时候逃难上来的？这些人死得太久了，看不出是怎么死的。不过从姿势上来看，好像是要逃离这个裂缝，所以这裂缝里应该有一些危险的东西。别吓人啊！不管里边有什么样的危险，隐沙洛人在这里进出，就说明里面肯定有东西。进去看看。老冯，照明弹还有吗？我要到前面去探个路。这里的洞穴可能可以通往被掩埋的古城，所以每一个都要去看一看。I come with you. Hans, I've just talked to Usie. Our mission is terminated. You can all go back and still receive compensatory payment. Go back? What about our bonus? I've lost my arm. Half of my squad is dead. Are you telling us to stop halfway through? I don't give a damn what Usia told you. We cannot go back empty-handed. We need to finish your mission so we can get our compensation. Otherwise, what did they die for? You saw the data. These golden spheres are most certainly what 80 years ago attacked the expedition team. But what our men brought back didn't have any medicinal value in it. So tell me, even if you manage to catch another one, what are the chances to succeed? You know, you telling me this just now, I can simply blow off your head right on the spot. Doesn't matter what it is. We need to find it and get our money. Or you want us all to die in vain? No fucking way. Take him away. We need him to manipulate Usia. Go! Go! Hmm! 胖子，这里的洞穴好像都是连通的。小心点啊！好。深不见底。小心点儿。把信号枪给我。
熟吗？这个地方？天真，你这邪门的体质也是没谁了。好的，我有种不好的预感。什么？这里很像之前我们去过的一个地方。没什么，前面有可能很危险，我们回去休整好了，再继续前进。走，没事，走吧。还记得我之前跟你们讲过的云顶天宫吗？在那座天宫的最底下，也有一道很深的裂缝，裂缝里边有很多碗口粗的青铜锁链，在青铜锁链的尽头，就是青铜门。快点，那里的环境跟刚才我们看到的地方很像，所以我怀疑，我们要找的雪山里边那座巨大的门，就在裂缝的深处。这么说，夜王就在下面。如果我的推测没错的话，我们距离终点已经很近了。那些德纳西人伤亡惨重，他们的情绪濒临崩溃，已经不能接着往前走了。所以接下来我们要格外小心。吴先生，老板请你过来聊一聊，商量一下后面的安排。等你的队员都休息好了，我们再商量吧。还是先聊一下。只需要你几分钟的时间。熟了是吧？让老冯过来跟我们说。老冯，老冯人呢？既然这么没有诚意，那就不用聊。走。Get him! We can't let Lucia kill the Yewang. It's our trophy. 海星，带吴杰先走，我拦着他们，一起走。快走吧，快走！哥，你小心。快！Where are they? Sir, they blocked the entrance. The Jaslan knows in our way. Find him. 哎呦我去！小心点，走走走。哎，别下，喘口气儿，喘口气儿，缺氧。我早就看出这货，他们不是啥好货，但没想到，有这胳膊就那么一小窟窿了，这还嘚瑟了。你说这冯是不是让人家给干了？啊？应该不会。如果冯真的死了，那所有这些雇佣兵就1分钱都拿不到。汉斯应该只是挟持老冯去完成任务，不会伤他性命。老张还操我，仗义。说这姓张的哈，这人还真是不错。在担心你哥，你最好能成功，否则最后结果可能比你想象中更没有意义。别太担心了，你哥的身手还有应变能力都很了得，我们应该没问题。我现在在想，万一咱们往前走，真的发现了青铜门，
但这一次，我身上并没有带鬼玺，我们该怎么开门啊？不背一路，这天杖怎么就不能是开门的钥匙呢？啊？你说的有道理啊。我说的当然对了。小哥既然说了，天杖是打夜王的关键，那它肯定有特殊的作用。我们先找到青铜门再说。小心点。哎呦我去！小心点。走走走。哎，没事。哎呦！慢点。都走了大半天了，这里除了石头就是石头。吴邪，你该不会判断失误了吧？这里真的什么都没有。这堵车了啊！怎么这么不经夸呀？你们张家人，这么娇气，刚走几步就叫苦叫累的。这叶王家有那么好去的吗？超车！快走！再往前走走看吧。如果是小哥留下来的任务，没有那么简单能完成的。快！我比他手啊！哎呦，这，哎，怎么回事？还不让超了？小哥的笔记本里边记载，董粲被叶王杀死之后，被团成了一个肉球。这些人应该也是碰到叶王了。我们离叶王真的是越来越近了。咱们这是应该回去，还是不回去啊？哎，小心啊！最后都得变成烤鸡架，舍命赔天真。老太太，老人家这么大岁数了，没点养生餐呢？牙口真好，吃慢慢香。差不多了，收拾一下出发吧。
和小哥进的那个不是同一扇吧？无邪啊，门邪门，这世界上还真有第二道青铜门呢。这会是谁建的？又为什么要建呢？这似乎和天罡是同一个材质，密度很大。胖子，帮我把包里的天罡拿出来。试试啊。嗯。你干嘛呢？你这是这门有电没电呢？这么神圣的东西，能这么玩吗？我也不知道该怎么用，你试试。躲开！好，躲开！操！芝麻，开你们！哎呦！哎，我又这海信出墙了，这我去！哎我去，你飞哪儿去了，海燕呢？哎我，这上面封得非常死。奇怪，据族里对青铜门的记载，这种门非常重，一直压在岩石上面，时间久了会陷在岩石里，上面就会出现空隙。但这道门没有。有没有可能，这扇门本身没有那么重？或者说，地基经过特殊的处理。那要真没那么重的话，那它还有可能是空心儿的呢。啊，你来这儿看，你看这一块的颜色和旁边的颜色，哎。这补过呀，这铜锈没多久，也就几十年能形成这样。几十年？嗯，那没准就是小哥做的。这小哥补东西的手艺可以啊，这不用发愁了，出来能找着活啊。来吧，这也就是个痒痒挠。哎。胖子，你怎么还有这个？
这哥们儿趁乱从汉斯那儿顺。这里是山体下面，炸弹冲击波如果都冲到上面，把石头全部炸下来，我们就会直接死在门前。哎，我还得跟你介绍一下我自己吗？江湖上说的那个爆破小王子、红红美洲狼胖胖，说的就是我胖爷。我本人现在就站在你面前呢，咱俩都混了好几天了，你还不了解我是谁呀？没有一个胖子和我一样，我指哪儿炸哪儿，百炸百胜。行了，你决定吧。我们都不知道青铜门里面的情况，也许夜王马上就会醒来。目前我们没有时间了。如果夜王现在还睡着，我们这一炸就有可能把他吵醒。胖子，你说夜王从睡到半睡半醒到彻底清醒需要多长时间？他要不闹觉的话，他得醒会儿。人家是王嘛，他得赖会儿床吧。如果他要闹觉呢，那就找你闹，那就是有起床气。你是说放俩屁啊？都什么时候了，你们俩能不能正经点？我们一直挺正经的呀，海燕。没时间扯了，赌一把。如果夜王还没有醒，我们进去趁他睡着弄死他；如果他已经醒了的话，哎，上药，来吧，合个影，那就大吉大利吧！哎，恭喜发财了！以你的经验，炸得开吗？这要实心的，搁多少炸弹都没用。来了！粗碎万丈，响了吗？臭子儿啊！胖子，你小心点。我操！完了，我的脸！别动！哎呀，胖爷，我赖以生存的美颜！哎呦！先别慌，这个东西好像对皮肤没有腐蚀性。哎，慢点，疼吗？哎，不疼。慢。哎，下来了。啊，心可真够大，爆炸还偷看。哎，先把它弄下来。哎，吓死我了！我还以为毁容了呢。哎，呀，哎，给炸开了！怎么有这么多奇怪的泥浆啊？这些泥浆就是从里边涌出来的，幸好都流到地缝里去，要不咱们还不得给糊死啊！这里这个山涧很深，山上面的落石落下来，把这些缝隙填满了，就成了我们现在踩的地面。不然的话，青铜门要在半山腰，我们根本都够不着。不过也奇怪啊，之前在云顶天宫的时候，青铜门开了也没有泥浆啊。情况有变，青铜门吃坏东西闹肚子了，胖爷给你治治。小心点。
小哥这修补技术也不行啊，这么容易就被炸开了。看起来没什么动静啊。这夜王睡得也忒死了，这么大动静的闹铃，都给他叫不醒啊！速战速决，各位小心吧。小心。夜王，夜王不会是你做的吧？刚才已经让胖爷炸成泥浆飞出去了，逗你玩。夜王是种会隐形的生物，也许夜王就在这里，只是我们看不到而已。有发现！看，这上面是泥，把泥清理掉。小心一点。田震，这花纹也太复杂了吧？这是怎么雕刻上去的呀？你说这下边的吧，我勉强还能理解，你再往上看，我去，这是怎么上去的呀？这我想骂人。花纹倒不是什么问题，问题是一点住宿的痕迹都没有。什么意思？就好比我们盖房子，石头和石头之间的连接，我们可以看到一道缝隙。但是刚才从那边一直走到这边，我一直在寻找这个缝隙，却始终没有找到。那就只能说明，整个这里是用一整块青铜铸造的。你也没见过呀？
我还以为是我们孤陋寡闻了呢。胖爷，我真不怕丢人现眼，这到底是干什么用的呀？我也说不清楚。小哥的笔记本里边也没有关于这样纹路的记载。谁啊？什么东西啊？看见你了？老头，什么东西啊？我也不知道，我感觉有人看着咱们呢。不会是夜王醒了吧？你别自己吓自己了。嗯，如果真的是夜王醒了，那咱俩早就没命了。你们过来一下。嗯，哪儿呢？看看去，走，走。哎呦！已经石化了，小心，起尸。这怎么像玉做出来的？玉雕的尸体。把上面的淤泥剥掉，看清楚点。衣服都已经腐烂了，从衣着无法辨认这个玉雕的信息。这是影沙洛风格的影式。这雕的是个影沙洛人，不是影沙洛人。这很明显是中原风格的，雕的应该是个中原人。那有没有可能是张家人雕的？线索太少，分析不出来。但玉雕的形态很奇怪，你们看，这玉雕表情很狰狞，口鼻处都做了开口，让泥浆灌了进来，就好像在模仿一个人被泥浆窒息淹死的情形。雕神像的我见得很多，为什么要雕一个被淹死的人？这个玉雕被放在整个洞的正中间，显然有非常重要的意义。在古代，制作一个模拟人的形态的人偶，又如此郑重的对待，一般来说只有一种情况，那就是祭祀。你的意思是，这个玉雕是祭品，这里是个祭祀现场？我猜，这片区域以前发生过很严重的自然灾害，有很多人都被这种泥浆淹死。古人无法解释这种自然现象，以为是神明发怒。他们觉得这个神非常喜欢被淹死的祭品，就模仿这种死状制作了这个玉雕，向神祭祀以求消灾解难。古代的祭祀大多都是用草扎成人形，但这里一棵草都没有，外面全是石头，所以他们就地取材，用玉石雕了一个人。那这玉雕的胸腔里为什么会有这么多黑色的棉絮？这也是祭祀的道具？不知道，
我在张家的记载里，也没有见过这种东西。我们敲开它，看看里面到底是什么。好，不用了，来看，这样，这儿已经破了，空的，什么也没有啊，就一个洞，很像个存钱罐。也有一种可能，是有什么东西已经从里面跑出来了。我也这么觉得。什么东西啊？不知道，但一定在刚才的泥浆里，可能被冲出去了。什么东西？这个东西突然升起来，很可能是因为我们触发了什么器官。小心一点。这些柱子全是围绕这个玉雕建造的。什么东西触发的？可能是重量，也有可能是因为我们走的时候踩到了什么特殊的装置。我们试试原路往回走，小心点脚下。不是有人看着咱们的吗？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干什么用的？我说不清楚，但这个机关这么容易被启动，肯定是有原因的。再试一下。这里的每一根柱子上也布满了青铜的花纹，而且比墙壁上那些花纹要精细很多倍，一体成型，说明在建造之初就已经经过了精密的计算。机关上雕刻了这么复杂的花纹，肯定不是为了好看，应该有特殊的用途。哎，干嘛呀？咱水不多了。怎么想到的？我之前在秦岭的时候见过一棵青铜树，树干上就有一种特殊的排布规律，肉眼看不见，只有用液体导流才能发现其中的奥秘。哎，你们看，一只羊驼。你的方法应该是正确的。我们等水干了之后再来一次。如果之后还出现相同的图案，那这羊驼一定有着什么样的意义。你来。
水流的方向完全是随机的吗？但是水在这些花纹中流得特别顺畅，这些花纹一定是为了引导液体而设置的。可能是液体的问题吧，不一定是水，有可能用酒就行了。用酒的话，这酒味早就熏死你了。那是什么呀？可口可乐、奶，你说呢？不是可乐，不是奶，是血。血？哎，我知道了。哎，我给你抱着。上墙了。没错，血的密度不同，这些花纹设计出来，就是为了导血的。这些血是不是在引导我们找到什么东西？这回肯定没错。不走了。别急了，没事，我再坚持一下，还没到极限。别急了，完了，又出事了。小胖子，你醒了？晕了多久？没多久吧，但我怎么觉得这么长时间啊？哎，我做梦了，梦见咱们一块儿回巫山居养老去了。不疼吧？手怎么了？没事。怎么了？陪着你呗。我这一想，我不能光看你一人又流血又晕倒的吧？胖爷我富裕啊，对吧？我这点肥血，留个外人田也没什么。关键是继承你的光辉事业嘛，是吧？哎，可是呢，哎，你看看啊，哎，你看，晕吗？有一点，我也晕。你看看，
可不吗？哎，我一想，就你那一点小贫血，都出来那么一大块图案。胖爷我这肥血，咔一泼上，那还不东南西北一片红啊？可是这个就这么一团，往下流了，失败。是不是因为你平时肉吃的多，所以血脂有点高啊？这血脂高还滑呢，突窜的还快呢。那张眼线健康吧？他那血泼上了，你看这不是跟胖爷我同流合污了吗？他人呢？出去了，不放心他哥，说出去看看情况。哎，挑人，血液顺着这些花纹，形成了一个有规律的形状，那就说明雕刻这些花纹的人，对于血的认识，要远远深于我们。张家是没问题，但也不一定只有张家。你看你也不姓张嘛，对吧？你就是后天获得的。你不是吃过麒麟血吗？麒麟血，麒麟血才可以让这些花纹显示出它真正的意义。这么说的话，这些青铜纹路更像是一个身份的识别系统。识别什么呀？为了识别麒麟血啊？那有的是更轻巧的办法嘛，没必要这么大费周章啊。何苦地呢？所以说，这么大规模的工程，一定要有一个理由来支撑它。对，来吧，开动了一下你的小脑筋。慢点，慢点。我猜你想到什么了，胖子，你跳出这个环境想一下，充斥着泥浆的封闭空间，雕刻精美的青铜花纹，还有一具人形玉雕。如果这里真是模拟祭祀的一个场所，那还有一个问题说不通：为什么这些人要用铁链把它锁住，还刻意在周围制造机关，想要困住它？你的意思就是说，这里其实是个笼子，这个笼子要锁住躺在中间的这个玉雕，这哥们儿又不会动，为什么要锁住他？因为要锁住的不是他，而是他身体里边的东西。这不是在祭祀，而是要困住那个东西。夜王，你看，这4根锁链把他牢牢拴在了这里。你看这2根，直接穿过他的身体，固定在了他的肩胛骨上。这4根锁链不是摆设，而是有真实的固定作用。做这些的人真的觉得玉雕里的东西是个活物。可别说了，先别吓唬自己，说不定只是做玉雕的工人偷工减料，往玉里塞一坨黑棉花，塞完把泥浆一灌，也没人发现得了。不过还有一个问题，这泥浆到底是哪儿来的呢？咱们还是用枚举法来推测一下啊。第一，这泥浆呢是人为灌进来的，这门每80年开一回啊，有人就把这儿灌满了。上次就是小哥啊，他一个人这么大的一个工程，他灌，他灌得满吗？这怎么可能啊？第二，这个泥浆是在这儿自己生长的，所以呢，肯定有一个腹泻神存在，源源不断的输出，直到把它灌满。不是他，也另有其人。胖子，啊，这回说不定真让你给说准了。你还记得之前的影沙洛遗迹吗？老冯当时就说过，在影沙洛的地下存在着某种地质的变化，融化的血水和某种矿物质结合成了这种泥浆，泥浆又从这道缝隙涌出来，
淹没了整个身体，然后填满了整个的空间。这就是大自然的奇观啊！吴邪，你还挺聪明的。这么快就回来了？哥呢？我哥没有把他们拦住，汉斯已经带人追上来了。我暂时把他们困在一条死路。他们已经脱困了，一旦他们进来，这里的局势就不在我们掌控了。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把青铜门外的路炸塌，这样还可以拖延一会儿时间。炸路？我们自己把自己闷死在这儿啊？那你还有什么其他选择吗？已经到终点了，汉斯是不会听我们的，这次他一定会下杀手。来，把所有雷管给我，我出去炸路。快啊！要炸也是胖爷我炸呀！小心点啊，交给我了。吴邪，你的分析能力不错，这么一点资讯就可以分析出这么多，已经相当了不起。如果说我的分析是对的，那他身体里的东西呢？不知道。但这已经不重要。什么意思啊？外面的爆炸是你弄的，你根本没有出去找你哥，汉斯他们也没有追过来，你到底想干什么？为什么要把胖子骗出去？因为我想要的东西，马上就能得到。胖子！张海星，你到底要干什么？你赶紧放开我！我告诉你，你别以为你是一个女人，我就不敢跟你动手。你要再这么发神经，我就反抗了。我真的反抗了。你真是个小天真啊，天真！竟然相信张家人会跟你合作，你也太看得起自己了吧？你什么意思？你到底是谁？我只能告诉你，我现在已经不属于张家。胖子，胖子救我！胖子，别喊了！胖子救我！喊也没用，我已经在外面给他设了个套，他很有可能已经去找叶王了。你会做报应的，张海星！打！既然你刚才的血放的不够，让我们看看放干了是什么效果。你做这么大一个局，把我框进来，不可能只是为了要放我的血。这些图案是什么意思？你至少让我死个明白。
去多久啊？你真闹这么大的事儿，服了你了！胖子，叶王出现了，刚才差点袭击了我和张海兴，但是我根本没有看清他长什么样子。而且我们唯一可以对付叶王的天杖也被张海兴抢走了，我得赶紧把他找回来。还扔？可以了，你都没弄好呢。这叶王怎么就出现了呢？他其实一直都在，只不过我们看不到他。他的血避开了叶王待过的地方，于是勾勒出他的轮廓来。这是个很闹动的事儿啊！刚才我们在查看那些图案的时候，他其实一直都藏在旁边，所以张海兴才放我的血，想利用我的血找到叶王的位置。哎，我的装备就应该在附近了，先拿装备。我去找，我去找。胖子！天辰，别过来！我炸你的货！我恭喜发财！天辰！我保护你！我抓胖子！已经来不及了，赶紧跑！好主意，快！快！哎呦我去！没追出来吧？还没出来。黑了吧唧的，啥也看不见。身上还有亮吗？我看看，没了。我这恐怕啥都没有了。你那儿呢？我只剩这个了。这可是咱的命根子。哎呦，不行！胖爷，我那么富裕的一个人，也沦落到如此的地步。哎呀！这跟石油似的，这黏了吧唧的，这是不是能点着火？试一下，试试。啊，我这有这个，咱要没有亮，就那个就成了咱们死之前的圣火了。我跟你说，你说他不会追出来吧？我不知道，这玩意儿可能就是个看家的。咱一出来就安全了。
伸一下。哎，行。他好像对火没那么敏感。来，来。哎呀，怪我长什么样啊！烧死你！来了，来了！躲，快跑，快躲起来！乱！不赶紧跑，磨叽什么呢？差哪儿了？我吧，我看看到底长什么样。你刚才差点把我炸死，你还差点把我摔死呢！胖子，别过来，让爷跟他单挑。别逼我出大招啊！我就看你能出什么招。其实我暗恋你很久了，还想奈何。你不要以为我不敢杀你。配合默契。你要杀谁呀？你杀？哎，就等你这一下呢，没枉费胖爷不要脸。你怎么这么猥琐呢？要不然呢？10个咱俩都打不过他，为老不尊。哎，好险呐！什么情况啊？他为什么这么对咱俩呢？这老太太太狠了，她要我的命。刚刚她骗我汉斯来了，叫我初来乍露。我跟你说，小天真，多亏了胖爷我身手敏捷，我一把就挂在岩壁上了。这要掉下去，可就见阎王了。我去！